价值160的滚筒洗衣机，这个价值140的滚筒洗衣机，这个只价值120。那它的区别在哪儿呢？跟随我的镜头，咱们看过来。兄弟们好啊，咱们今天准备装一车滚筒洗衣机。咱们之前讲过洗衣机的几种大类，但是像是滚筒洗衣机，它也是一个大品类啊，它也要细分很多种。那具体该怎么判断它的价值呢？那么跟随我的镜头，咱们走起来。滚筒洗衣机的电机是要么是在洗衣机的正上方，要么是在洗衣机的正下方，就是这两个面嘛。因为它就要用这个电机来带动这个转盘，来让洗衣机转起来。然后这个洗衣机的话，咱们要别一下看是铜包还是铝包。如果是铜包的话，那它价值140；如果是铝包的话，那它价值120。这个洗衣机是铜包，能很明显的看出来是这种亮色；如果是铝包的话，很明显的能看出来是惨白色。这是常见的电机是这个价值。那咱们来看一下不常见的。不常见的也就是这台，哎，那这边没有电机，那电机在哪儿呢？哦，电机在这边，看到吗？这边也是有线的，但是大家注意啊，这种转盘样式的电机大部分都是铝的。那咱们来看一下这个是不是呢？来，好，咱们别好了，很明显的看出来是这种惨白色。大家看到吗？很明显是惨白色，所以说这个就是铝的。大家记住啊，一般这种转盘样式的电机，它90%都是铝的，很少会有铜的。所以说大家看到这种电机压根都不用变，它一般直接就是铝的，当铝的收就可以。除了转盘样式的电机，还有一种电机也是不用别的，100%是铝包，就是这种全包裹样式的。大家来看，全包裹。这种100%是铝包，我来拿一个已经砸开的，大家来看一下。这个也是全包裹样式的，来这边已经砸开一个小眼儿，大家来看一下里面，看到线了吗？这种也是铝包，所以说大家如果看到这种全包裹样式的电机，那它100%是铝包，也就是只能价值120。那么说完铝包了，咱们来看一下最好的滚筒洗衣机是什么样的，是要加钱的这种洗衣机，就是我身边这一台。大家来看，这是一台海尔的，当然别的品牌也有啊。为什么要加钱呢？大家来看这个电机，靠，这么大只，这种叫大电机，这种压根不用变，它100%是铜包。这种大电机一般是可以再加20块，也就是160。大家记住了吗？这种大电机可以再加20块钱，就是160。最好的滚筒洗衣机就是这个。好，那我们最后来总结一下，如果你家的洗衣机电机是在后面，且是这种圆盘样式的，那它就不用别了，100%是铝线。来，大家看，它都给你标上了铝线电机，也就是铜包的基础上扣20，那这个就价值是120。那如果是这种市面上非常常见的80%的电机都是这种样式的，咱们可以找一个改锥别一下这个电机线。大家来看啊，铜包线就是长这样，那么铝包线长什么样呢？铝包线长这样，惨白颜色的，一个是140，一个是120，就是扣20嘛。那如果是这种呢，全包裹，它连个缝都不给你留，也没办法别了，那它就是直接就是铝包，也不用别了，它甚至也给你写上了。大家来看这里，看到吗？铝线，这种也就是再扣20，也就是120。还有一种电机是可以加钱的，就是这种大电机。大电机咱们是在铜包的基础上再加20，也就是160。这就是比较常见的滚筒洗衣机鉴别方法以及价格判断。视频的最后呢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平时装滚筒洗衣机是怎么装车的，然后也是给大家说一下啊，这个滚筒洗衣机它是非常重的，它大概得有150斤。所以说150斤，你如果给那些走街串巷收废品的，这个运输费用包括搬运费用是非常高的，大概最少的给人让一个50到80的利润，根据楼层不同，这个价格也是不一样的。所以说我报的这个价还是就是得送到我的厂子里来，我才能给你这个价格。你要是给走街串巷收废品的，
至少也得让一个50到80的利润。这种洗衣机真的太重了，所以说得让一个运费吧，让人家也得赚个钱，毕竟没有人会白给你出那么大力。那好，来大家看一下怎么装车吧，就是叉车开过来，然后一个人再搬上去，所以说很累的这种洗衣机，这种货装起来很麻烦。